这不属于梦幻联动了。张雨霏、唐海瑶跳了张艺兴的 Run Back to You， 张艺兴回复等待大家凯旋回国一起跳，两人随后回应哥给我降降难度好吗，我得好好练，好可爱的互动啊。不过这首歌听起来真的挺让人愉悦的。明星没啊，有迪丽热巴。